完，大鬼老师啊，从火影超核见面会上带回来的消息啊，我整个人都震惊了。玉佐之水的别天神啊，竟然可以招安对面的忍者，生成四打二的场面，这在火影手游里面也是前无古人了呀。而且据说啊，这个别天神的特效也是非常的帅气啊。不过招安对面忍者的触发难度应该是有点高的。先有惠手六可以策反对面的通灵，最夸张时形成通灵兽六打零的局面。现在又有虚佐之水的别天神可以策反对面的一个忍者啊。如果惠土鼬和虚佐之水同时上场，对手只有两个忍者零通灵，要打我们四个忍者加六通灵，哎，这还怎么打呀？不过虚佐之水的别天神触发条件非常的苛刻啊，这也是可以理解的。毕竟一旦触发呢，收益实在是太大了。哎，还有一个机制啊，就是对面的队伍里面如果也有虚佐之水的话，这个别天神是不会被触发的。想一想也很合理啊。这就带来了另外一个问题啊，想要克制虚佐之水还得是他自己啊。另外关于即将上线的新的侠影药师兜的信息啊也很多，比如说他的技能机制啊和之前的截拳里啊有点相似，整个技能啊对应两套普攻，技能的释放方式应该是技能滑普攻，他的武器是蛇腹剑啊，并且是可以伸缩的，也就是可长可短，相当的厉害和灵活啊。且在剧情里面都是拿了很多的人皮面具，可以易容成很多人的啊。至于在游戏里面怎么表现，让我们期待一下啊。另外明年还会上线一个侠影兜的皮肤，改变他所有的攻击特效，点拳忍者加能够改变技能特效的时装啊，已经成了一个默认的惯例啊。连之前上线的漂泊再不斩都会增加一个新的时装啊。另外还有一个重磅消息啊，那就是组织忍者将增加一个新的 S 人，那就是一代风影猎豆。它的获取方式啊，是在组织商店里面用银币和金币啊都可以兑换。之前只能用金币兑换的是轩辕自来也。钢手杰奥老马和钢门凯啊，都是可以用金币或者是银币一起兑换的。不过可惜我的钢门凯只有20多片，就要上新的 S 忍了呀。基本上只有全服排名前5的组织啊，才有希望拿到这些忍者。能不能把组织商店里上线的一些老忍者下放到积分赛商店或者是生存商店里呢？这样可以让一些没有好组织的玩家也有拿到的希望呀。支持我这个建议的兄弟们来个3连，让官方看看啊。